你们好，我车酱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在制作果酱和各种甜品时时常会用的苹果果胶。首先准备1公斤苹果，有一种类型的苹果是专门用来做甜品的，它更酸也更脆一点。你可以选择这种类型的苹果，使用普通的苹果也是可以的，尽量选择较青涩还没有成熟的苹果，它的果胶含量会更多一点。如果这个苹果表层涂了蜡的话，准备一些开水，将苹果浸泡在里面10到15秒，软化掉表层的蜡，再用毛巾擦干，就可以得到一个很干净的苹果了。将苹果切成8等份，切成中间对半切，每一半再切成4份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然后将苹果放入锅中，你可以使用不锈钢锅、珐琅锅等耐酸的炖锅，挤入一个轻盈的青柠汁。青柠汁除了调味、增加保质期外，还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。如果你没有放入青柠汁呢，你做出来的果胶是深粉色的。最后倒入足够的水没过苹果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，慢慢将苹果炖烂，大约40分钟，不削盖锅盖，在炖的时候蒸发更多的水分，这就需要你时不时翻动一下检查状态，避免因为火太大、水分蒸发太多而糊底了。等到苹果基本上都稀巴烂了的时候，就可以关火了。使用一块较细的布过滤，这种细纱布即便按压的话，过滤也比较慢。懒人做法呢是直接丢入冰箱里冷藏1个晚上，让它慢慢滤干就可以了。第2天从冰箱里取出，你应该得到大约2杯半的果胶。如果还有很多水，将它重新放入锅上烧开，蒸发掉多余的水分。如何检查果胶的浓度是否已经达标了？使用酒精，酒精的浓度需要在70%以上。医用酒精或者疫情期间拿来喷手消毒的都可以使用。常见的酒精有2种，一种是乙醇，一种是异丙醇，它们之间的区别就是一个在亚洲国家用的比较多，一个在欧美国家用的比较多，使用哪个都可以。只需要将一点点果胶放入酒精中，静置1分钟，再使用一个叉子将它轻轻蒯起来。如果是这样成块了，说明足够了。如果很散，无法成型，你需要将果胶再重新烧开，蒸发掉更多的水分，冷却，再重新测试，直到成型为止。这个果胶放在冰箱冷藏，可以保存1周左右。如果用不完，最好分批量冷冻起来，可以保存半年。剩下的果泥还有很多味道，你可以往里面加点水，使用孔比较大的筛子过滤出果皮和籽，分批量冷冻起来。它可以代替苹果用来做很多的菜，比如你可以在做炖肉、咖喱这种比较浓厚的肉菜时加一点进去，它有很好的去腥解腻的效果。你也可以在做各种酱汁、辣椒酱、番茄酱的时候加上一点，增加果香。或者各种各样的饼干、面包、松饼之类的都可以使用，做法也不难，有空的话就尝试一下吧。